朋友们晚上好啊，欢迎收听灵异电台。话说今天晚上咱再说个鬼打墙的事儿啊。前两天说了个那叫什么我忘了我起的什么名字了，反正前两天说了个特别厉害的鬼打墙的事儿，但是今天呢又来个更厉害的。我在上一期节目中我就说了，我说这个鬼打墙可是最厉害的，但是今天这不行，今天这比之前的又盖过去了。所以呢这个我又给它起了个名字叫最强鬼打墙啊，所以您来听听吧啊，这事儿到底有多邪门。这事情呢是咱家一个叫 C2 的兄弟提供的，我也不知道他是大哥还是兄弟，他没做什么自我介绍啊，他就叫 C2。 说的事儿呢发生在湖南，事情呢他说就是发生在我们村子里边。C2 说的事儿呢发生在2010年左右。10年左右呢，他说我们村子里有个大叔，这大叔跟我爸关系还特别好啊，但是我家属于很小就搬离村子了，那也就是说对村子里的后生代呢不是很熟悉，所以我们家回去之后呢都是当年的一些邻居朋友，再后来的一些长大了的小孩就都不认识了。但是我爸呢跟这个大叔特别好，俩人从小长大的。那么我虽然回老家回的比较少，但是我跟这叔叔关系也不错，也认识。可是就在2010年这年，忽然间这大叔出事了。这大叔出事呢是出事之后事情都平息了，大概10来天，他给我们家打电话，当天还是我接的电话啊。这大叔呢是找我爸，我就把电话给我爸了。当时我就在边上听着呀，然后这大叔就在电话里边给我爸讲他出的事儿，并且这件事儿当时闹得可挺大的，可不是个小事情啊，动员了得有七八个帽子叔叔。那至于这个大叔到底是出的什么事儿呢？其实就是一天晚上，大概就是6点多钟，他吃完饭之后呢，他上山里边啊，他存了是一堆笋是什么的，他背不回来，中午采的，结果他上山里背那堆笋去啊，可能是回来的时候已经背回来一筐了，然后吃完了饭想晚上再去背的，结果就这一次进山，而且进的还不是深山啊，平时天天去的地界，可结果一下子就给迷了路了。并且更可怕的是什么呢？是迷路之后他能打电话，因为10年都有手机了，他在山里边打电话求助，他说我找不着家了，我出不去了，我现在四处黢黑，不知道在什么地界啊，你们帮我报个警吧。然后他们家人一听呢害了怕了，马上就跟村里联系了。村里呢当时离着这镇上的派出所特别近，然后很快就联系了当地的帽子叔叔，人家很快呢叔叔就赶过来了。赶过来之后呢，叔叔他们带着仪器的，因为在我们附近的那些叔叔啊，他和普通叔叔不一样，都有定位仪器，而且再加上呢走丢了的这个叔叔，他的手机还有电，还是开着机的，所以帽子叔叔来了之后就跟他们家人说别着急，没事儿啊，那个我们跟他打电话打通了，然后跟他定上位，很快就能找着他。然后呢这个帽子叔叔特别自信，就把这电话呢给这叔叔打过去了。这叔叔当时还在山里了，就接通了电话。接通完电话，叔叔那仪器特别厉害，没几秒钟就侦测到他的位置了，大致就是距离我们村子啊往深山里边走，可能都走不了个2000米左右。所以当时叔叔也没当事儿，就告诉这个丢了的叔叔说，你别出来，你也别动了，我们过去接你，一会儿你听到我们喊，你往我们喊的方向走，我们也会带着探照灯啊，你看见灯亮出来就行了。按说这压根儿就不是个什么事儿，您说是不是啊？可是几个叔叔进到山林里边，的确是走到了他所在的 GPS 位置，可是怎么找他就找不着。并且在此期间呢，这个走丢了的叔叔他还能接电话，而且呢说的是特别的清楚啊，我就在这旁边了，你们在哪儿了？可是这帽子叔叔的仪器是一点毛病都没出，就在他周围附近，但是2盏大高射探照灯他就是看不见。一开始啊这帽子叔叔没觉着奇怪啊，就觉得是不是角度不对，就在四处继续搜寻。可搜了半天
实在找不着了。这帽子叔叔就觉得奇了怪了，这是怎么回事啊？甚至就开始询问当地的村里人，你们这儿有没有山洞？他是不是在山洞里了？可问题是，这个叔叔就是走丢了的这个叔叔，他自己在不在山洞里他不知道吗？他说我不在山洞里边，满天繁星都能看见，虽然四处特别的黑，但他还是有个小手电的。那么尤其在这种极黑的情况下，双方都有照明设备，那在这种黢黑的林子里是很容易发现的。可是就是这个情况，但彼此就是见不着面。可就在这白热化的过程中正双方都着着急了，结果一下子这个叔叔出了怪事儿了。接下来的事儿是发生在这丢了的叔叔身上。这丢了的叔叔肯定要比找人的几个帽子叔叔要着急得多，他自己回不了家了，他肯定都着了急了。一开始他依赖于帽子叔叔，帽子叔叔让他别动，但后边他发现压根找不着他，他肯定就会在山林子里边乱窜。可是窜着窜着，忽然他就听见身后有人喊他，但由于他当时神情特别紧张，他认为有人救他，所以身后的人一喊他，他都没什么反应，下意识就转了头了。我在这儿了，我在这儿了。当时他以为是救他的人了，可是这一转头，妈耶，后边站着个老太太。马上这叔叔就觉得不对劲儿了，那怎么是个老太太呀？您是干什么的？然后叔叔就问这老太太，可这老太太不说话，但是好像她不会说话似的，然后对着叔叔咧着嘴呲呲呲的笑。叔叔说他那个笑声特别奇怪，是那种扑哧扑哧的。当时就这样的。可是叔叔此时极为无助，他就继续问这老太婆，你是找我来的吗？我这是在什么地方啊？他们人呢？但这老太婆呢贼聪明，她明显好像是不会咱们的语言，但叔叔这一问完，老太婆就对叔叔努嘴儿。努嘴的意思就是在我身后了，他们那帮人好像在回答叔叔问题。那叔叔这会儿极为的求助无助啊，结果老太婆这么一努嘴儿，然后转身就要走，叔叔自然就在后边跟着。可是跟着老太婆走了几十步，叔叔觉得不对了，你到底是谁？在后边就反复问这老太婆，可这老太婆死活就是不说，也不说话，就继续往前走。对了，还有一个特别重要的地儿，这老太婆身上发光，能看得见她，当然那个光很微弱，只能是在漆黑的黑夜你才能瞧得清。然后叔叔就继续跟这老太婆走，但又没走了一会儿，叔叔觉得不对了，这老太婆不是好人，立马叔叔就翻了脸了。翻脸之后，他就说这老太婆，你到底是干什么的？我这出不去是不是你弄的？你要带我去哪啊？你是救我的人吗？可这下一问，老太婆不说话，但是把头转了过来，又用脸做出来了动作，让叔叔继续跟着他，就是那种摇头晃脑的，意思是你别问了，你跟我走就行了。可叔叔这一下可就急了，马上告这老太婆，你不要给我弄这个，我不走，你到底是干什么的？你不说清楚你是干什么的？但叔叔的话就说到了这儿，这老太婆这张脸唰一下就变了，整个变了样了。变成什么样了呢？叔叔说刚才看起来就是个老太太，但一下她这脸就狰狞起来了，整个脸的中间，尤其是鼻子的位置，叔叔说先是秃了起来，还有他那个头发瞬间炸毛，这个人一下子就跟变了形似的。但是此时叔叔可就绷不住了，因为他一直着急惊慌，再加上从6点多此时已经耗到10点多钟了，他都走不出去，早就筋疲力尽了，并且也没带着吃和喝的。那这个叔叔当时这么一紧张，再让这老太婆一惊吓之后，咯儿的一下，这眼巴前一黑，脑袋瓜子一懵，哗啦就摔倒在地上了。
摔倒完最后的知觉，他说我在印象中这老太婆走了过来，踩在地上那个草啊咯吱咯吱响，走到我边上，做出来动物的动作，弯下身子吻我。而且在我临迷糊过去之前，我清晰地看到这老太婆长了个大尾巴。但当时我吓得不行了，可是我心里边绞着痛，喘不上气儿来。再接下来我就眼前又一黑，就完全失去知觉了。临失去知觉之前，叔叔以为自己死定了，可是他就睡了可能有20分钟左右。这叔叔竟然叫人发现了。等他再次醒来，是6、7个帽子叔叔把他摇醒的。当时叔叔说别提多吓人了，他一醒来，他一看见帽子叔叔穿的那个衣裳，叔叔以为自己到了阴曹地府了他没反应过来，就是一恍惚呀，这怎么穿都是这样的衣服呀？结果霎时间他才缓过神来，才知道这看来是得救了是叔叔把他救了。后来把他弄出山里边去，这事儿都奇了怪了，就连这几个叔叔当天晚上好久都没走，在他们村里聊了半天，就这相续发生的怪事儿。结果呢，听村里人说，再加上叔叔说，他们村里那个山里很久以前就出过事儿，好像就类似于当然人家没这么说这是我给你们说的，就是类似于他们这山里边好像有一个空间，这个空间好像是个结界，曾经的几十年前就有人走进去过，就出不来了。但是在那个结界里边有个东西，这东西应该就是他遇上那老太婆，但是这个玩意儿呢，它能变形，它随着你的感知它调整，可是这个东西呢，它又不能强行控制你，它只能引诱着你走。所以呢，大伙这么一分析，最后就这个走丢了的这个叔叔他自己说的，他说要这么一分析的话，我亏了是昏过去了，我要不昏过去，我继续要跟着这老太婆走，那可就麻烦了，那不知道我会走到哪儿去。不过他们村子里他说有好多事儿，可是由于 C2 离开的太早，他说我是小时候4、5岁我就离开村子了，跟着爸妈我们就搬城里去了，所以对村里的事儿呢不太了解。不过呢他也写明白了，他说哥，你听没听过江西那边有个老爷庙，老爷庙附近有一个湖，那湖号称东国的百慕大。他说别以为我说的这些事儿特别的玄幻，那既然江西那边能有这种百慕大，我们这湖南山里边，尤其再加上山中有瘴气，奇怪的事儿更多。所以说呢，他说有机会给咱们继续回村子问去，把这个地界问清楚了到底之前还发生过什么事儿，有没有过出现类似这叔叔走丢的进入某个夹层空间的事情。所以呢，那咱就等着 C2看看 C2 还能给咱说出什么段子来。好了，朋友们第一个故事咱说完了，欢迎继续收听灵异电台，精彩继续。今天晚上咱说公交车上的事儿但是呢，一提公交车的事儿，100%好多小伙伴就会想起来，就那北京的那公交车传说，是吧？我觉得谁都会这么想，就是那什么，就是有个小孩坐车，结果后边有个老大爷忽然就说拉这孩子要下车，说那意思什么呢说是你偷我东西了。实际上呢，这老大爷是救这孩子，因为呢刚才上来3个人，其中中间那个好像是死人，结果这车最后呢，老大爷把孩子救了，但这车就从此失踪了，就没回总站，是吧？这事儿其实有各个版本，有西安版，有天津版，北京版，重庆版，上海版，成都版，各种版本。当然我跟您说这故事是编的，但是特别精彩，咱得承认我编不出来这事儿，不会。但是大伙儿呢也都知道，咱们的故事呢是粉丝说的，
啊，所以跟人家那个事儿没法比，没人家这么蜿蜒曲折。可是他接地气，而且您放心，我有尺度，因为咱家不是什么故事都能选中的啊，咱说的这事儿它一样也是很吓人。这事儿呢是咱们家 SS 提供的，他没说他叫什么名字，我就念他那泡泡号啊，他那个泡泡名字就叫 SS， 就这兄弟说的。这兄弟说的事儿呢发生在哪儿呢？发生在重庆啊，也就是说这是重庆的版本，重庆的事儿。具体这事情呢就发生在2000年左右的这么一天晚上。这天晚上呢 SS 的同学9点半坐了这么一班车回家。重庆这城市呢都是山啊，城市它也是建在山上的，高低起伏，车不好开。但是这天晚上呢他说不一样，公路上面没人，人特别少，而且他坐的这辆车呢属于是从郊县啊，从重庆的郊区回这个城市的，所以前半段呢车上有人挺多的，得7、8个10来个啊，但车还是很空啊，感觉上很空。但到后半段就不行了，这车上就剩了3、4个人。然后这车呢还是平稳的行驶在公路上，没什么问题。可是开着开着就停了这么个站，停站的时候呢就上来个男的。这男的打上来的时候就坐在这个小孩就是 SS 这同学前边有个老太太。这老太太呢就骂街啊，就是那种啊好像是有点甩闲话的那种感觉的骂街。当时据 SS 同学说呢，是这男的从这儿走过去，从老太太身边走过去，因为这小孩和这老太太都坐在这个公交车这个上车的这个门前边这儿。这男的走过去之后呢，这老太太就甩闲街，妈了啊，我不会学啊，没法骂街，在这节目里反正就是不好听的话啊，就重庆人说的那个啊，拉西北得的什么我也不知道，反正就是脏话。这小孩当时就觉得这老太太这人怎么回事，人招他惹他了，人上车是吧，他骂人家干什么？但是小孩呢，他当时也就是个初1的小孩，他也不管这闲事，他就没搭理，就继续看窗外这么待着。然后司机呢其实好像是听见了，他说因为司机我看见了，他回头看了一眼这老太太，瞪了一眼这老太太，但是司机也没说话，这车就开走了。开走完了之后，大概开出去了可能有半站地的功夫啊，然后忽然间呢，这老太太跟司机就聊上天了。当时是这老太太先扯的话，可是扯的话贼无厘头。怎么无厘头呢？这老太太张嘴就问司机说啥呢？那个你看见了吗？司机当时呢好像就跟老太太俩人心有灵犀似的，就你旁人听不懂他们俩说的是什么，结果这司机就回了一句瞧见了。然后这老太太又跟司机说那怎么办呢？当时其实这小孩已经都傻了，这是俩人神经病说什么呀？这大晚上的俩人怪吓人的，这说的这对的什么话？可是这孩子正在这琢磨着了，此时这司机就忽然一大舵轮朝着旁边花坛子上咣就撞了。那公交车一踩刹车劲儿很大呀，差点给这小孩脑袋撞了。就是他不坐在椅子上坐着了吗？车一刹车的话，脑袋不就撞前面了，差点把他撞了。虽然车上没几个人，但是大伙呢都在平稳中，结果司机这一踩刹车，哎呦我的妈哟，全车人都闹起来了。那一阵慌乱过后，车就停住了，车就撞在花坛的边上，撞得不严重，只是刹车踩得很重。车撞得并不严重，就是撞了这么一下。但车上马上就更乱了，怎么回事啊？哎呀，你这怎么开的车？这是
可大伙这一闹，可只见这老太太她不闹，她还跟那指挥这司机。因为大伙闹吵的司机慌乱，再加上司机刚撞了车了，是吧？但老太太此时好像很冷静，就喊这司机：“你把后门开开，你开一下后门。”司机好像特别听这老太太指挥，手忙脚乱的，当时赶快就摁了那个钮了，把后门呲就开开了。开完之后，大伙不明白这是干什么，你开后门干什么？你快从前面下去看看去，怎么了这是？你不往坛子上撞啊？可是这时候老太太就不高兴了，对着后边那几个人啊，就喊：“都坐下，别说话。”大伙当时真不知道怎么回事，有的人服，有的人不服。其中后边有一个男的岁数大点，一个岁数小点的人不干。你是干什么的？等于当场的特别的乱啊，就有点就要吵架了这个样。可就在这一刻，司机站起来了。站起来之后，回头就跟后边这一车人就说对不起对不起，没办法，让大伙下车吧，车开不了了，快下。那您说大伙能干吗？不能干啊，因为他这车在等后边不好等了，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重庆有的站一站和一站之间特别长，马上就有人提出来说什么呢？说你这车又没撞坏，你继续开不就完了吗？但这司机死活就不开了，甚至当时呢，这小孩也很生气，我怎么办啊？这个对不对？小孩没钱呢，打车也打不了啊！他打他表哥家回来，离他们家还老远了，还七八站地了。可就在这功夫，大伙这么一闹，一不干了，这老太太又窜起来了。下不下车？啊，你们下不下？这车上有鬼！据这小孩说，这老太太这个长相啊，真不是说那种疯婆娘开玩笑的那种女的，不是，也不是不讲理的样。这老太太干干净净的，所以说她这种人呢，说出来这种话呢，此时一下这气氛就静了，大伙就有点懵了。然后再加上司机在那也冲着大伙点头，说那个您快下车吧，的确是有怪事儿。马上大伙就咂摸下味儿来了。结果在老太太的引领下，所有车上人就下了车。下完车之后，这司机啊没有手机，那年代不是说谁都有手机的，这是2000年的事儿，还找人借了电话卡，在电话亭子给总部打个电话，说车开不了了，过来接车。但是一出这事儿之后呢，所有人就不愿意散去了，因为人抱团啊，害怕呀，取暖呢，对吧？然后大伙呢也平复下来心情了。结果呢就问这老太太到底怎么回事。然后这老太太东张西望一下，就拉着这一共7、8个人，包括司机也包括这小同学，就把他们指引着说的意思，咱借一步上前面说去，别在这车边上站着。然后大伙跟着这老太太就走了，就上前面去了。啊，这一道上都神神秘秘的，走出老远去，反正就是尽量的躲这车远点。结果站定脚步之后，老太太就朝着这6、7个、7、8个人其中的一位乘客，这老太太是一点都不含蓄啊，冲着这人就问他：“你招上过什么邪呀？你做什么孽了呀？”当时这男的一下一听这个懵了，什么呀？跟我有什么关系啊？你这种神经病吧，就扯我身上了。可这老太太就急了，说的意思你绝对有毛病，刚才跟在你身后跟了个鬼，是个女的。而且就在这时候，老太太说完看向司机，司机也朝着众人点头，说我也瞧见了，就在你身后趴着。
我去，当时这小同学说，我听到这儿的时候，我身上那汗毛唰就起来了，害怕了。可是这事儿从头到尾扑朔迷离，最终这男的也没说清楚到底他是什么邪，他干了什么坏事了，做什么孽他也没说。不过呢，很明显这男的默认了，不说话了。后来老太太把这事儿这么一扯明，大伙儿一时商量，得了吧，咱俩什么也别动了，等着车接来吧。因为那司机已经给总站打电话了，总站肯定是得派车过来。后来呢，总站这边派个小巴过来，把大伙儿接走了。结果这一道上别提多紧张了。然后这一路上啊，小同学说他们什么都聊，就都问这司机说，咱这站出过这事儿没以前？这司机说我没遇上过，但听老司机说过这些事儿。但是呢，我们一旦遇上这种事儿，这车绝对不能开。我刚才撞车也是诚心的，就诚心撞的，因为这车绝对不能再往前开了，再往前开，万一遇上劲儿大的，那可就不是撞这车这么简单了，弄不好咱这一车人都得完。最后这天晚上，这小朋友是长了见识了。后来转过天来回学校，把这事儿是逮谁给谁说，然后就传到咱家兄弟耳朵里去了。行了，接下来马上给您说他第三个事儿。今天晚上咱家来了个东北的小姐姐，小姐姐叫图图，她呢就说，她说我是有师傅的人，所以说呢，我说的事儿呢偏邪，不知道让不让播。可是我说你只要同意咱调整一下，把咱这不能说的，能给他抹去了，咱就没有不能播的。所以我们俩这么一商量呢，小姐姐就给咱说了个事儿。这事儿我起名叫勾魂鱼，但是呢，它的确是因为勾魂鱼引起来的。可是事情可不是这么简单所以你往后边听吧，这事儿有听头。图图说的这事儿呢，发生在好些年前了。因为呢，事情的主人公呢，今年都已经50、60岁了嘛，但是事情是发生在好多年前。那时候呢，咱们这个主人公赵姐还挺年轻的了。那说赵姐的事儿呢，必须得打赵姐年轻时候开始说。赵姐年轻时候呢，家里挺好的，整体家里条件也不错，而且赵姐的弟弟还是大老板搁深圳这边呢，人有大生意。而且赵姐的老公呢，他们都是黑河这边的，家里的条件呢也都是相当不错。按说正常人来讲呢，别人看完的就是羡慕死的家庭了。可是就在赵姐30来岁的时候，不知道为什么，赵姐的老公呢，由于别人带着他有人就是在边上引导就一下爱上钓鱼了。可钓鱼这东西它是有很多讲究的，好多人可能老理解这个钓鱼就是把钩甩去，上钩弄上石咱就钓，不是，它有很多说法。当然了，您玩的浅那就不算了，你说我就搁我们家门口河边钓去，可是赵姐她老公当时不是这么玩的，玩的很专业，玩的没些日子，他是个新手，就开始跟人家玩野外夜钓甚至跑深山老林的水库里边钓去。所以说他当时玩的这个钓鱼由于家里经济条件好，所以玩得很深，进展速度很快。但是对于钓鱼中的一些禁忌，他什么都不清楚。结果玩钓鱼玩了没3个多月，一天晚上，这天晚上赵姐说我永远都忘不了，我老公是7点多钟走的，走的时候我还跟他说了，我说你别去这么远，你进深山老林里边的那行去。可是他不听，并且他们去的时候是3、4个人，有人带着，告诉赵姐说放心吧你明天等着吃鱼吧那个地儿产冷水鱼，我准给你钓大的回来。当时赵姐说她走的时候，我心里就突突，就觉着有事儿发生。可结果她老公到了那个钓鱼那儿，
到了可能都没有1个半小时。当时大家伙呢一共去了4个人，把肝吃的都很分散，但是各自都打着灯照向水面，因为是晚上嘛，应该到了那儿之后估计是10点多左右开钓的。然后各自坐在自己的位置上，她老公坐那儿钓鱼，没钓了一会儿，远处人就听她老公喊了一嗓子，喊的什么呢？哎，我操，这里怎么有个红色的鱼啊？哎呀，这啥玩意儿这是？说完之后，当时有人在远处看过她老公一眼，就见她老公回手就拿抄网，好像这鱼就在岸边上，他要去抄。可是当时的人家呢自己也在那儿正在忙活着了，有的在那儿打窝，有的在那儿上钩啊，有的在那儿正在摆楞，所以就没顾及他。而且后边奇怪的是，她这老公连一个响动声都没有发出来，就是说了这么一句，怎么有条红鱼。结果最后有人瞧见他的时候，他就是举着抄网想去抄，然后水里边都没出现响声，等大伙再反应过来的时候，坏了，只见她老公那个钓鱼椅子那儿空空的，人不见了。一下大伙当时就懵了，哎，那谁呢？老胡哪儿去了？马上起来就找他，可怎么找都找不着，这人就消失了。当时的事儿太邪门了，因为人要是掉到河里边，他就不会水，他也得扑腾2声啊，是不是？你除非是河下边有什么东西把他拉下去了，那有可能。然后这人连一点动静都没出，也没有个气泡。最可恨的是旁边好几个人就守着他，按说他是怎么都不会淹死的，可这人就是没了。敢等再发现他呀，那都是报了警之后了，找了好久好久，转过天来早晨天亮了才找着，在河对面老远处飘着呢。天哪，那这事儿对于赵姐家来讲，这天可就塌下来了，出了事儿了。而且身边呢，赵姐边上也有一些爱钓鱼的人，全跟赵姐说呀，你别难过了啊，这事儿你是劝不住他的。他本身他爱钓，还有他这是遇上勾魂鱼了。赵姐当时肯定悲痛欲绝，没工夫研究什么是勾魂鱼。可是赵姐还是觉得这事儿不干，总觉得她老公这个死里边有蹊跷，是不是跟别的钓鱼的这些鱼友有关系？结果赵姐呢就玩命的跟叔叔就说明了很多情况，那叔叔肯定也得担心，觉得有没有可能是案件，有可能是不是他杀，就开始展开调查。可是怎么调查都调查不出来个究竟，没有任何的可能性，因为人家几个人相互作证，他们之间也没有任何的矛盾点。赵姐的老公就是死于拿着抄网抄鱼掉河沟子里了，因为把她老公最后打捞的时候啊，她拿着那个抄网还在手上绑着了，因为抄网前面是网子呀，就绑在她一个手上，她这么抓着，所以这事儿最后就定了性了，她老公就是淹死的。那么身边的人肯定就会告诉赵姐，这就是勾魂鱼。老钓鱼的人都知道，晚上夜钓的时候非常危险，尤其那水沟子水湖子啊，有好多就这种啊孤魂，他们死在这个湖里边啊，或者说死在水里边，他不甘心，但他又没有能力直接拉你下去，他还没这个道行，所以他化作怪鱼，他勾搭你。不懂的人就拿抄网抄，结果这一抄，肯定这种鱼啊有他的办法，是迷你心智是怎么好的，反正最终把你勾搭到水里，到了水里边可就不由你所主了，那是他的世界了。那具体他怎么折腾，谁也没死过，谁也不清楚，是吧？但是我这的确啊，有是那种遇上这类似这种情况死里脱生的段子，等回来我再给您说啊，因为赵姐这事儿呢只能这么粗略的快点说，不然后边咱讲不完。那么到这儿的话呢，咱把这前段呢就说清楚了。赵姐她老公呢就这么没了，没完赵姐悲痛欲绝，没些日子这身体就不行了。结果后边啊，赵姐就开始得病，一路上身体就病病歪歪。
然后直到了就是近几年，忽然间一天下午，赵姐就觉着自己不舒服，躺在那儿睡午觉，结果睡着睡着就中了风了。中风之后，赵姐就去了医院了。到了医院是家人给送过去的，结果弄了个偏瘫。虽然中风呢没有说是夺去赵姐的生命吧，但等人养好了也不行了，脸也歪了，走路也不能走了，说话口齿也不清晰了，弄得赵姐是特别的难受。但是这人呢就是这样，一旦遇上这种事儿了，在医疗方面已经尽了全力了，没了救了，他可能就会想起来，尤其再加上他们是东北人。还有赵姐呢，老公也是没去世多久，家里连续出这种邪事儿，所以不使得赵姐不得不去找人问问，是不是我们家遇上什么邪事儿了？怎么这么倒霉？我老公走了没有几年，我还偏了瘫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可这一找就找了这么个师傅，人家这师傅一看哦，就告诉赵姐说，你家里呀没任何事儿，你老公呢就是意外，按说命里不该有这个的，所以这种死的人呢，阳寿尽了，阳辰可了不了。再加上你老公啊心里未了的怨太大了，已经积上怨气儿了，所以他现在是找你啊，他想让你也跟着他走。但我又看了一下你呢也是寿命很长的人，他轻易又弄不走你，所以老这么缠巴着你，你这身体啊好不了。然后赵姐命还是真好啊，找的这个高人呐，他是有底线的，他不是那种无限骗人钱的。结果赵姐呢就问他，那我这事儿到底该怎么治？然后人家给他支了个招，说是不用花钱，也不用干什么事儿，你躲开这疙瘩就行了。赵姐一问，那我往哪儿躲呢？人家给了他个标准，说你定出山海关。结果赵姐一琢磨，行吧，我投奔我弟去吧。他弟大老板，上市公司在深圳这边做的老大了，再加上他弟特别疼他，一听姐姐要来这边，马上给赵姐就安排了住处，弄得特别的好。可是奇迹发生了，赵姐来到这边的时候都得坐轮椅，结果到了广东连1个月都没有，赵姐下了地了。现在呀，赵姐不说跟生病前一模一样吧，肯定还是有所差距，但是人基本上看着就恢复正常了。所以有时候有些事儿啊真不好说，但是呢大伙儿一定记住了，段子它就是段子，这都是民间的说的啊，您千万不要应用到您的生活中，不要走心了。有了病，有了不好的事儿，赶快去医院啊，哪儿都不要去。哈哈哈，好了，那今天咱就到这儿了，朋友们，明天的节目更加精彩，咱们明天晚上再见。